要相信怎么办？没有，赵哥，你就讲真实话、心里话，你总会有一个你比较喜欢的吧？就留下一个纪念，你的美好的画面呢、啊？你看我对了吧？所以你真的是比较喜欢他吗？白白，你还不哭着跑到婆婆去？拜拜。真的人生的巅峰哎，一个为你落泪奔出摄影棚去，然后一个在现场要跟你进行接吻。不要这样讲，不要这样讲，这其实不用了，可以不用，这样就好。明天我确认一下，没有勉强。不会，还好。不会事后录完影觉得很受委屈落泪吗？不会，不会。所以如果最后把那个照片登到部落格上面去，嗯，对。输了哈，快点，快一点，我好刺激哦！哎，不然就我跟你讲，就给白白一个更残忍的事情，让他拿那个框框吧。天哪！这样画面里就会有他呀。是，天哪！画面里有两个美女哦。天哪！好残忍哦！好残忍哦！都要哭了。好，徐熙娣，你要倒数了。我来录康熙，至少超过快三十集。对。今天真的是让我最开心，我们很高兴。这是最后一集啊！去一点，我陪你去。数到一二三之后，你们就亲哈，要真的碰到唇对唇。他有时候几秒。好紧张啊！随便看林恩要碰一下就好了，碰一下就好了。来，那个白白，请举起来。想举起来？要不举哦。好，准备好了，一、二、三，唇对唇。白白，你现在可以，白白，你现在可以悲伤的从你这一面单方向的把你的唇印上去。那赵哥亲这一边呢？白白应该是要跟他拥抱一下了。抱一下，不要，没关系。好了好了好了，来了来了，谢谢，来了。好，小红小爱了。你今天要带来什么魔术啊？刚在哪里呀？兔子变恐龙。恭喜赵中今天过得很愉快啊！希望你真的幸福，谢谢。